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。虽然疫情已经结束了好久，但是还是不断的有各种病毒侵袭我们的身体，总是让我们咳嗽不停。咳嗽是一种常见的呼吸道疾病，经常伴随着喉咙疼痛、痰液增多，总是让我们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，特别的难受。对于咳嗽的人来说，巴不得有什么神丹妙药，能让咳嗽快速的停止，让呼吸顺畅舒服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神奇的润肺汤，被称为是润肺大王。尤其是在天气变冷的时候，一定要多煮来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咳嗽的侵袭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而且香甜又好喝，老人孩子都爱喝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鸭梨。这种鸭梨并不是什么贡梨之类的，就是这种普通的雪梨，我们只需要半个就可以啦。先把梨皮削除干净，然后去除中间的梨心，这个梨心一定要去除，如果不去它会发酸。雪梨和它搭配在一起，被称为是清肺高手，每天一碗，让你轻松排出黄龙痰，喉咙不干也不痛啦，咳嗽也停止啦。本人轻则有效，好喝又实用。喉咙感觉总是像吞刀片一样，一定要试试。雪梨它不仅是一种美味的水果，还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的。它的营养物质包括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果胶、蛋白质，对身体有很多的益处。引人注目的就是它的润肺止咳功效啦，因为它含有丰富的水分，能够滋润我们的喉咙和呼吸道，缓解干咳、疼痛等症状。除了润肺止咳，它还能够清热降火。在冬季干燥的时候容易上火，我们一定要多用雪梨来煮水喝。雪梨切好之后，先将它放入一个碗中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小橘子，橘子的话一定要选用这种新鲜的更好。我们先用清水将它表皮清洗干净，雪梨加上橘子简直就是完美搭配，被称为止咳第一名，能够轻松排出黄龙痰，喉咙不干也不疼。橘子的果肉含有水量非常高，口感酸甜。按中医上来说，酸甘化阴，常吃生津止渴、止咳润肺，十分适合在这个冬天食用。冬天吃了橘子能够刺激肠胃蠕动，帮助消化。橘子浑身都是宝，它除了果肉好吃之外，橘皮、橘糯、橘子叶都是宝贝。中医认为，新鲜的橘子皮中含有大量的挥发油，能够有效的起到疏肝解郁的作用。就是橘子瓣上那些白色的网状橘糯，也是一个宝贝。用来煮水或者是直接吃，有非常好的通经络、活血、理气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能够疏肝、散结、止痛。就里面的橘子籽都有助于很好的行气和止痛散结的作用，所以整个橘子它都是一个宝贝。用它们煮水，能够得到整个橘子不仅生津止咳、理气化痰，补充维生素 C， 预防感冒，还有助于调理痰湿体质。把清洗干净的橘子剥开，皮肉给它剥开，橘子的果肉掰成一半一半的，不用剥烂了，然后一起放入碗中。注意这个橘子皮也不要扔掉了哟，一起给它加进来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百合。百合早已被誉为养生佳品，它的药用价值在中医传统理论中备受推崇。百合性平，味甘，归心、肺经，具有很强的清热、润肺、安神益智的作用。在养生的汤品中，百合担充着润肺清热的重要角色。
百合中含有的蛋白质、维生素等多种营养成分能够增强免疫力，促进新陈代谢，具有显著的效果。在寒冷的冬天，家人容易受到外界的寒冷侵袭，而百合的润肺清热功效能够帮助我们抵御寒冷，保持身体温暖。百合还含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对调节肠道功能、促进消化、吸收有积极的作用。在寒冷的冬天，人们的肠胃功能相对减弱，容易导致消化不良问题。适量的摄入百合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改善一些问题。百合稍微的清洗一下就可以啦，然后也把它加入碗中。接着我们再撒入一些黄冰糖，我这个是比较碎的，像这种比较容易融化。选用黄冰糖对于润肺止咳也有一定的作用。冰糖可不是调味品那么简单哦，它也是有一定的药用价值的，能够润肺止咳、保护呼吸道的。中医的理论认为，冰糖性平胃肝、归脾、肺经，能够补中益气、和胃、润肺。对于中气不足、口燥、咽干等症状，它可是个得力的小助手。现代医学也证实，冰糖能够缓解因感冒或支气管炎引发的咳嗽，能够降低呼吸道不适，保护我们的呼吸道健康。如果天气干燥，感觉喉咙很干，也可以直接含上一小块的冰糖，能让我们的呼吸道瞬间就变得舒服啦。冰糖还能清理我们身体里的毒素，达到解毒的作用。加入适量的清水，上锅蒸，开水计时，然后用中火蒸上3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哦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把中间这个橘子皮给它夹开，不要啦，直接吃里面的汤和果肉就可以了哟。如果家里有老人或者孩子的话，一定要多煮这碗汤给他们喝。如果已经感冒或咳嗽的话，连续喝上2-3天，咳嗽彻底就能够痊愈，能够将肺部毒素全部清除干净，呼吸道顺畅啦，绝不拖手尾，咳嗽也停止啦，比吃药打针还要管用，而且没有任何的副作用。就算是平时没有感冒咳嗽的话，也可以经常煮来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的发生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